盛大的颁奖礼上，全韩国都在转播这一时刻，他含泪致谢。我们的女主美静在机场被狗仔队拍到，和陌生男人在敏亲密牵手。刚获得国际学术大奖的雨贤恰好经过，从机场里出来，雨贤被一窝蜂追星整得不行了，而自己的妈妈华姐来接自己，华姐献上鲜花祝贺儿子拿到大奖，随后捧着奖杯，大家赞叹，母亲笑容满面地分享了自己的新生活。原来华姐和比儿子大9岁的男人结婚了，华姐送一套帅气的时尚西装，雨贤以为母亲又要逼自己相亲，十分反感。此时的美静和在敏告别后，就跟着经纪人和助理坐上车。美静在车里甩掉高跟鞋的拘束，露出了美脚，遭到了经纪人的管束。经纪人抱怨美静不好好维持女神形象，在敏利用自己富二代的身份弄过娱乐圈不少女明星，所以公司大老板戴英姐坚决反对美静和在敏交往，美静只好是敷衍了事。果然如经纪人所说，白富美郑兰就和戴美拥抱在一起，还送了她一辆豪车作为生日礼物。碰巧雨贤和妈妈也来到了车库，郑兰亲切地向他们打招呼，并大方承认在敏是她的恋人。华姐将相亲对象变作超级 VIP 患者推荐给儿子，并叮嘱儿子保持风度，执意要嫁给雨贤的慧珠预约了门诊。不堪骚扰的雨贤苦劝慧珠放弃，恰好有中学生烫伤小腿急需治疗，雨贤借着治疗患者的理由拒绝了慧珠的拜访。高强度的工作让美静精疲力尽，戴英姐给美静按摩肩部，却发现美静被擦伤了，于是立即带美静去雨贤的医院治疗。中学生母亲忘带钱包，无法支付医药费，陷入了尴尬境地。善良又有钱的美静帮她支付了医药费，引发了雨贤的注意。美静听到患者议论自己，喜新厌旧，只有美静知道自己是被甩的那个，暗自委屈。在敏给美静发消息，约她晚上家中做客，美静十分激动。美静偶然间听到了雨贤为了一位患者的生命劝告同行停止手术，对雨贤好感大增，并指明要雨贤做自己的主治医生。然而却因为要和在美约会，错过了和雨贤见面的机会。美静提出想结婚的想法，吓得在敏被水呛到。美静随后送出一只手表作为在敏的生日礼物，在敏心生不满，却装作十分开心的样子。他更喜欢郑兰送的豪车。狗仔队躲在敏家公寓对面偷拍，美静和在敏一无所知。此时雨贤来到在敏家看房，美静便躲在窗席后面，三人被狗仔队拍个正着。原来在敏将公寓卖给了华姐。4日，在敏送美静回家，路上美静全部武装去便利店买水，雨贤因为流鼻血也去便利店，在敏因为有福伯勒巡逻便把车开走。美静稀里糊涂地坐上了雨贤的车里，雨贤误以为把自己遮得严严实实的美静是偷车贼，疯狂拍打车窗。美静以为雨贤是跟踪狂，将车反锁，拒绝下车。美静意识到自己上错车后，立即下车，却被雨贤抓住帽子要送给福伯勒。美静摘掉口罩和墨镜，向雨贤真诚道歉。雨贤却不认识大明星美静。戴敏及时赶到接走美静，三人被狗仔队拍到了。车会长劝说雨贤答应和慧珠结婚，并承诺让雨贤成为集团继承人。声色严厉地拒绝了父亲的请求。原来原定的继承人因为身体残疾被车会长废除，这才转而选择雨贤成为新的继承人。戴英姐劝告美静珍爱生命，远离在敏。美静执迷不悟，还要向公众公布恋情。然而狗仔队已经利用拍到的图片搞出了大绯闻，美静却因为第一次出现绯闻而窃喜。戴英姐为了处理绯闻，召开了会议商量公关对策，而美静只想直接公开恋情。在敏委婉地和美静说分手，并对外界否认他们的关系，还公布了和郑兰结婚的消息。这样的媒体发布会一生一次就够了。美静得知在敏和郑兰的结婚规划，惊慌失措的说不出来话。在敏在媒体面前坦白自己和郑兰的婚约，并坚决否认了和美静的恋情，导致媒体转而攻击深陷绯闻的美静。好在经纪人出面打圆场挽回。报道此次绯闻的记者周敏雅追问美静真相，愤怒的美静嘲讽记者，在敏则拿前途威胁他。会长也呵斥他立即撤销新闻。周敏雅向戴英姐
提议对外界宣称美静的恋人另有其人，并让大众亲眼见证他们的爱情，就能挽回美静破裂的形象。戴晶姐略为所动，却不知道去何处寻找这个恋人。失恋的美静情绪低落，戴晶姐劝告美静打起精神。心烦意乱的美静根本听不进去，借酒消愁。美静想念和戴敏在一起的时光，于是乔装打扮闯进了戴敏的公寓。刚成为戴敏公寓新的主人，雨贤被突如闯入的美静吓了一跳。美静不顾形象，企图挽回戴敏的心，可惜找错了对象。直男雨贤无奈地告诉美静，戴敏已经搬走，意识到自己颜面扫地，转身离开，却撞到了玻璃门，摔倒。幸得雨贤相救。被阳光亮醒的美静发现自己睡在戴敏的家里，一头雾水。冷静下来后，美静回忆起自己在陌生人面前撒泼打滚，害羞地想钻进地缝里。美静担心自己夜不归宿被戴晶姐发现，于是准备火速离开，可是手机却不知去向。雨贤拿着美静的手机质问为何私闯民宅，美静只好假装失忆，埋怨雨贤没有更换门锁密码，才导致闹剧的发生，并要主动赔偿雨贤的损失。雨贤无奈地请美静速速离开，窘迫的美静却恳求雨贤载自己回公司，雨贤不愿意，并要静赶紧通知经纪人接走自己。美静为了讨好雨贤，主动打扫房间，雨贤慢慢心软了。周敏雅告知在蹲点的小弟南昌，戴敏已经搬走，可是南昌却看见美静和一个神秘的男子仍然在戴敏家里，而这个神秘的男子就是莫名出镜的雨贤。周敏雅立即将这个好消息告诉了戴晶姐，他俩以为雨贤才是美静真正的恋人，于是一起去戴敏家一探究竟，并在路上将雨贤的底细摸得一清二楚，声称雨贤简直就是完美的对象。雨贤在厨房边听广播边做饭，优秀的样子令美静略为心动。长期独自用餐的雨贤照常准备了2份食物，美静误以为雨贤是为了自己准备的，于是狼吞虎咽吃了起来。不想和陌生人进餐的雨贤将自己的饭菜端走，并说明准备2份食物的缘由，触动了美静的回忆。美静小时候也会准备2份食物，这相似的经历打动了雨贤。周敏雅和戴晶姐在车库碰到了美静和雨贤，相互打了招呼。美静得知眼前的这个男人正是自己久仰大名的雨贤，十分惊喜。戴晶对他俩认识不到1星期感到十分惊奇，并恳求雨贤假装美静的恋人3个月，挽救美静的公众形象，却被雨贤残忍拒绝。而周敏雅要不惜一切代价说服雨贤。同样是私生女，慧珠一直不受家里人待见，而和雨贤婚姻联姻彻底改变她的家庭地位，让她成为真正的富家子弟，所以慧珠坚持不懈地说服雨贤和她结婚。可惜看淡名利的雨贤始终不肯答应，慧珠于是威胁医院会长撤掉雨贤院长职务，以此逼迫雨贤和自己结婚。不屈不挠的雨贤以为是会长父亲干的，于是指责父亲手段下作。车会长立即意识到是慧珠在搞鬼，非但没有揭穿他，还力挺慧珠。走投无路的雨贤只好投靠哥哥经营惨淡的美容院，并决心发扬壮大美容院。戴敏坦然自己已经开始在利用美静成为流量小生，并吐槽美静是个索然无味、无聊死板的女人。真心付出的美静受到巨大打击，颤抖的说不出话来。美静决心忘掉戴敏，重回事业巅峰，于是恳求雨贤成为自己的合约恋人。有一位美女想让你成为她的男朋友3个月，你会愿意吗？美静将雨贤不同意假装情侣的消息告诉了大家。戴晶为了尽早息事宁人，便将目标转向了程勋，但美静否决了。美静看到网友对她的绯闻议论纷纷，恶语攻击下催然泪下，严重损坏了美静的公众形象。广告公司和综艺节目主办方等合约方纷纷取消了合约。戴晶面对无法挽回的人事十分头疼。程勋十分感激美静和戴晶对自己的细心栽培，于是向戴晶主动表示自己愿意成为美静的合约情侣，挽回美静的美好形象。戴晶十分欣慰，打算在他俩合拍电影发布会上公布恋情。车会长的正妻误以为私生子雨贤将要和江慧珠结婚，借此一步登天，成为集团继承人，从而夺走自己儿子世贤的集团地位。为了阻止此事发生，正妻前来言语威慑雨贤。雨贤坦言这只是会长的一厢情愿，自己无心继承集团。正妻随即表示愿意出手阻止联姻，只要雨贤放弃成为集团继承人的机会。雨贤显而乐见。美静在拍摄广告的期间，得知自己被无良媒体诬陷和车世贤等集团太子不伦恋情，惶惶不安。而这次绯闻的事件始终者正是慧珠。慧珠想要搞垮最高集团的继承人车世
世贤，从而扶正宇贤上位。坐在秋千上的美静出现幻觉，看到大家对她指指点点，受到了惊吓，从秋千上滚落下来，划伤了肩部。美静害怕媒体再次诋毁，没有叫救护车，而是偷偷溜走了。助理将此事告诉宇贤，宇贤随即为美静处理伤口。宇贤剪开美静的衣服，除了看到伤口以外，还看到了烧伤的伤疤。宇贤为美静处理好伤口，打好了点滴后，安慰起美静，希望能够早日真相大白，令美静十分感动。宇贤关心起了美静的伤疤，勾起了美静幼时经历火灾并失去母亲的悲痛记忆，痛哭流涕。宇贤则贴心地拉起了窗帘，为美静营造一种安心哭泣的环境。华姐与脚踏两只船的新欢闹掰，搬回了家里。通宵陪护美静的宇贤回到家中，看到了母亲的行李，斥责母亲过于轻率，把结婚和离婚当成家庭便饭，便生气地回到了美容院。好在美静的感谢信让他感到了一丝安慰和温暖，已经受不了媒体和网友的污言秽语、狂轰滥炸，答应和程勋假作情侣，希望能尽快平息绯闻事件。美静和程勋在餐厅相互喂食，在公园亲密拥抱，周记者便将他们的亲密互动拍摄下来，以此作为澄清恋情新绯闻的素材。宇贤的好友金医生告知宇贤，他的母亲得了重病，如临大难的宇贤立即赶去母亲的咖啡店，却发现咖啡店已经关门，再加上无法拨通母亲的电话，令宇贤心急如焚。华姐终于给宇贤打了电话，便邀请儿子打扮得得体，到最高集团的酒店共进晚餐。宇贤十分想见母亲，便答应了。美静和程勋一起出席电影发布会，碰到了和母亲约会的宇贤。宇贤得知美静即将和程勋公布恋情的消息，宇贤看到了车会长和江慧珠，又从正妻那里得知车会长要公布自己和慧珠订婚的喜讯，这才意识到自己被母亲欺骗了。宇贤急忙跑去寻找美静的帮助，而电影发布会已经开始，美静即将公布自己的恋情。宇贤立即闯入电影发布会，站在了美静的身边，此时即将向媒体公布自己的身份，向媒体宣布自己作为美静男友的身份，引起媒体轰动。宇贤公开跟美静关系后，场面火爆。策划此事的周记者则火速发布了美静和宇贤新恋情的新闻，一时全国都知道了宇贤是美静相恋6个月的男友。车会长看到新闻后，立即取消了订婚仪式，慧珠也愤然离场。宇贤牵着美静离开发布会现场，正巧撞上了车会长，两人再次正面交锋。宇贤送母亲住院治疗，安顿后便离开了。害怕谎言被揭穿的金医生焦急询问华姐如何对付，华姐恳求金医生继续欺骗宇贤，自己是病症加重期，只剩几个月的光阴。金医生碍于情面，只好陪他演戏。回到娱乐公司的宇贤在和同事商量贷款购买仪器，恰好听到的美静以为宇贤是因为经济困难才同意当自己的合约情侣，于是便咨询宇贤。宇贤坦然自己其实是为了躲避一场不情愿的婚姻。美静明白他们都能从合约情侣中受益，会心一笑。美静希望自己能够通过资助宇贤开美容院的方式报答他的恩情，却被宇贤坚决拒绝。美静心直口快，把听到事情说了出来。宇贤十分反感美静偷听他打电话，导致两人发生口角，相互敌视，都不愿意假装对方情人。待经费了好一番口舌，两人才终于签订了伪装情侣的合约书。宇贤和收留自己的院长商量改进美容院的设施和仪器，院长却只关心宇贤和美静的恋情。宇贤不想欺骗最亲近的人，便说出实情。院长惊掉了下巴。此时李正兰造访宇贤，宇贤不得已继续伪装和美静的恋情，骗过了正兰，吓得宇贤虚惊一场。慧珠为了铲除美静这个情敌，暗中解约了美静大部分广告合约、电影拍摄，高额的违约金让美静的经纪公司吃不消。戴京便请求周记者写专访，记录美静的恋爱过程。戴京找回美静和宇贤商议伪装约会的事情，宇贤难为情地拒绝出演。戴京则提出通过高额资助美容院的方式补偿宇贤，令痛恨金钱的宇贤更加厌恶伪装情侣，愤然离开。明白宇贤为什么发怒的美静劝说戴京向宇贤道歉，并送给宇贤紫罗兰和一封道歉信。宇贤被善解人意的美静打动，收藏了道谢信，把紫罗兰花插在花瓶里欣赏，最终同意了伪装合约。按照周记者的安排，美静和宇贤是在公园假装约会，然后驾车去宇贤的别野，在别野共度美好的时光。周记者要求他们俩在车里做一些亲密举动，宇贤却不知道该怎么做才算是亲密。美静于是轻轻靠在宇贤的肩头，然后指导宇贤一边温柔抚摸自己的头部，一边对自己温柔甜蜜的微笑。初次尝试恋爱的宇贤虽然动作僵硬，但还是坚持完成了这场戏。美静和宇贤来到了别野，可惜这
栋别野里充满了太多美静和在敏的回忆，变得心神不宁。雨贤意识到美静仍受到在敏的负面影响，便提出结束了伪装约会，让美静安定下来。郑兰和在敏闹离婚，在敏打电话质问美静，雨贤替惊慌失措的美静接了电话，并警告在敏不要骚扰自己的女朋友，否则会让她付出惨痛的代价。美静被雨贤出面维护自己的勇气和担当感动，雨贤接着开导安慰美静放下过去。按照计划，美静和雨贤来到野外露营，周记者发现不良狗仔出现，便要美静和雨贤时刻保持亲密关系。美静和雨贤两人像真正的情侣一样手挽手漫步，一起烤肉，并相互喂食，令狗仔失望离开。随后美静便进入帐篷休息，雨贤也进入车里休息，两人渐入熟睡。插头忽然漏电，引发了火灾，烧到了美静的卧室，吓得美静惊声尖叫。雨贤从火场里救出了昏迷的美静，叫来救护车，一路护送美静去医院抢救。十分了解如何救治火灾患者的雨贤，叮嘱医生小心救助休克的美静，完美忽略了身上被灼伤的疼痛感。友俊听说姐姐再次遭遇火灾，急忙赶来医院，连连感谢冒死相救的雨贤。救治结束后，雨贤陪同美静来到床边，渐渐苏醒意识的美静醒了过来，哭诉对大火的恐惧。雨贤暖心安慰美静，美静关心起了雨贤的伤口。雨贤表示自己并无大碍。遇到美静的吐槽，雨贤害羞地笑了笑。慧珠拿出江南区的公寓要求狗仔深扒美静丑闻，狗仔表示会在2周内搞臭美静。慧珠借着要违约金，继续对美静工作室施压。狗仔于是对美静开启了24小时监控模式，助理也在设圈套，使美静公司倒闭。雨贤的养父当消防员的时候救过雨贤，并把他抚养长大。退休后成了一家韩国小吃店的老板。养父从报纸上看到雨贤遭遇火灾的事故，吓得惊慌失措，急忙询问雨贤安危。死里逃生的雨贤安慰养父自己安然无恙。美静因为害怕雨贤的家里担心而感到内疚，雨贤表示自己已经让家人放下担忧，希望美静不要自责。为了防止狗仔队找到他们的假装恋爱的破绽，戴晶提议让美静和雨贤进行一场完美的恋爱，包括共度良宵和家庭聚会等等更进一步的亲密活动。雨贤感到十分头疼，要了美静的联系方式，借口有事离开，假装病重的华姐和主治医生偷偷溜出去吃大餐。医生担心自己会因为这事丢掉工作，不愿继续再欺骗雨贤。华姐立即表示，事成之后会让他坐上最高集团医院的科室主任。雨贤去见母亲，母亲关心起了雨贤的恋情，渐渐喜欢上美静的雨贤温柔一笑，母亲便知了一切，请求雨贤带美静来看望自己。有些难为情的雨贤在看见母亲事先准备好医院清单后，便带美静见时不多的母亲。美静也答应了。为了安慰自己担忧的养父，雨贤和养父共进晚餐。养父也关心起了雨贤的恋情。雨贤以为养父对美静有偏见，便想要带美静来看望养父。养父突然暴躁，拒绝和美静相见。雨贤为了重振 VIP 美容院的旗鼓，于是向银行贷了巨额的贷款购买设备，并干起了装修美容院的行当。雨贤请求擅长绘画的美静赠送美容院一幅字画，美静欣然答应了，并陪雨贤一起去装修美容院。雨贤养父送来明太鱼汤，令美静想起了母亲的手艺，二人感情慢慢升温。雨贤有事离开了美容院一小会儿，办理设备的贷款业务员无意间透露了贷款推迟，自己无法在开业之前为雨贤提供设备的事情。美静听说后慷慨解囊，代付了巨额设备的费用，才使得美容院顺利开业。雨贤得知此事，对美静擅作主张表示十分不满，这让掏心掏肺的美静感到很是委屈和懊恼，决定放弃和雨贤假装情侣。冷静下来的雨贤为自己的冲动感到十分后悔，他明白美静只是单纯的想要帮助自己。经过一番思想斗争后，雨贤决定去美静的工作室向美静赔礼道歉。得知慧珠在企图利用解除合约搞垮美静娱乐公司，雨贤讽刺慧珠蛇蝎心肠，并威胁慧珠自己会以不和他结婚为条件进入最高集团，让慧珠彻底脱离最高集团，吓得慧珠不敢轻举妄动。接受雨贤道歉的美静穿戴整洁，拎着一大堆补品，在路边等待雨贤接她去看华姐。雨贤姗姗来迟，为美静开门，却突然冲出一个持刀的黑衣人刺杀美静。雨贤为美静挡刀，打跑了黑衣人。美静看到雨贤再次因为自己受伤，伤心流泪不止，连忙开车送雨贤
贤去医院，好在雨贤并无大碍。抢救过来的雨贤突然抱着美静轻轻一吻，美静一脸茫然地看着雨贤，昏迷过去。医生解释，雨贤打了麻醉，可能会出现一些异常举动。美静以为等雨贤恢复意识就会忘记他们接过吻，然而雨贤对此事记忆深刻。美静为了雨贤拿来换洗衣服，接他出院。医生提醒雨贤需要他人帮助自理才能生活，美静便主动提出要照顾雨贤直到他康复。戴京也劝说雨贤到他们家休养，却被雨贤以不方便为由拒绝了。戴京送雨贤到他家门口，美静也静悄悄拖出行李要搬进雨贤家照顾他。戴京只好把所有的工作暂时暂停，替美静推掉所有的行程。雨贤到家里更换了衣服，美静也换上了居家服，但他最关心的还是昨天那个有意无意的吻。雨贤试探着美静自己是否有做出格的事情，美静谎称没有，雨贤却误以为是自己在做梦。美静打开冰箱，拿出了一些水果和肉类，为雨贤炖起了一锅营养的菜汤，这让第一次在家里吃别人做饭雨贤感到十分的温暖和感动。美静温柔地看着雨贤进食，心满意足。美静主动有些过头了，甚至帮雨贤洗了内裤，这让雨贤感到十分尴尬。美静回到了工作室，失去照顾了的雨贤不小心摔倒，导致刚缝的伤口破裂流血。好在友俊及时赶到，带他到姐姐家里休养生息。素颜朝天的美静头发散乱，衣着宽松，休闲地躺在沙发上看杂志。当他看到雨贤出现在家门口时，立即蹦起来，扎紧衣服，放下头发和裤腿，还给自己打了一个淡妆，却遭到友俊的调侃。美静为雨贤整理房间，雨贤便和他一起抢着做，结果两个人零距离接触，同时感悟到那个吻的深意，却被突如闯入的友俊打断，两人只好若无其事地分开了。华姐从电视上得知雨贤再次因为美静受伤后，对美静十分不满。车会长从报纸上得知此事后，要求手下立即出招，拆散美静和雨贤，防止雨贤再次出意外。雨贤的养父得知此事后，却约见了友俊。原来雨贤的养父正是美静和友俊的生父。比起雨贤，他更加关心美静的安危，还有友俊带回去的一大包鱼汤和泡菜给美静吃。雨贤告知美静，他母亲十分担心他的安危，希望美静能和他一起去看望母亲，顺便向母亲解释清楚。善解人意的美静立即答应了。美静于是彻夜为华姐熬制营养汤，精美包装。一番后，华姐初次见到美静真人，对美静有着和自己相似的外貌连连称赞。华姐支开雨贤，开门见山地告诉美静，她已经有了意中的儿媳妇，希望美静能够离开雨贤。这让早就知道的美静仍然觉得有些心慌意乱。返程时，美静向雨贤问起了她母亲中意的女子，雨贤坚决表示自己和慧珠毫无感情可言，还夸赞美静比她漂亮，让美静感到一丝喜悦和欣慰。他们走后，华姐在美静的暗访信中发现了1000万，顿时对出手阔绰的美静刮目相看。美静为了试探雨贤的真心，请求程勋配合自己演戏。大家一起用餐的时候，程勋假装咳嗽，美静帮他拍背，还帮他夹菜喂食，成功的激怒了雨贤的醋意。雨贤去洗手间请求有经验的哥哥，又让美静因为自己吃醋，哥哥让他在美静面前夸赞别的女明星，成功的气到了美静。美静在洗手间捡到了雨贤的项链，却误以为是自己的。雨贤在衣帽间捡到了美静的项链，也误以为是自己的。两人把对方的项链戴在了身上。随后，美静便和雨贤在小花园玩起了真心话的游戏，相互试探真心。自从那天晚上，雨贤表明心迹，两人成为真正的恋人。美静就一改往日大咧咧、休闲散漫的形象，吃个早饭都要精心打扮一番。雨贤看到如此明艳动人、温柔贤淑的美静，更加爱慕。美静也为了自己取悦雨贤而感到喜悦。客居美静家的雨贤每天晚上都玩着拼装建筑的游戏，美静每晚都在做瘦身训练，导致两人白天异常疲倦，一起躺在沙发上休息。美静昏昏欲睡，倒向了雨贤，令暗恋美静的蓝颜知己程勋醋意横生。程勋将美静抱走，却被惊醒的雨贤阻拦。雨贤以合约恋人的身份，亲自将美静抱进了屋内。装睡的美静因为雨贤对自己如此在乎，又感到了喜悦和激动，不甘心将美静拱手让给程勋。雨贤决定与程勋正面交锋，意欲阻拦雨贤和美静成为真正的恋人。雨贤看出程勋对美静的感情不仅仅是表面友情那么简单，因此质疑程勋目的不纯。程勋只好借口有事先行离开。雨贤伤势渐渐
渐好转恢复。他迫切地想要回到美容院发展自己喜爱的医疗事业，美静只好依依不舍地开车送他回家。美静回到家后便发短信向雨贤报平安，表达对他的思念之情。虽然雨贤嘴上让美静在家好好休息，心里却时时惦记着美静，工作的时候都在想着美静的电话和短信什么时候能发过来。在家中锻炼身材的美静状态不佳，眼中频频出现雨贤住在家中的幻觉，于是跑来美容院看望雨贤，不料撞上了抢走美静电影和代言的金星。刚出道就资源优越的金星趾高气扬地问着美静，故意用慧珠等情敌刺激美静，令美静感到危机四伏，失去了安全感。面对激烈的情敌竞争，美静希望雨贤可以转去没有女人的科室当医生，不用为此而担忧。雨贤觉得为自己吃醋的美静十分可爱，还亲昵地捏着美静的脸蛋。从雨贤那里得到足够的安全感后，美静心满意足地去做了皮肤护理。紧随其后的程勋也要和美静一起去做护理，只把程勋当朋友的美静便答应了。程勋向美静提出共进晚餐，美静却要带上雨贤一起，令程勋醋意再起。迷糊的美静昏睡沉沉，向程勋伸出了一只胳膊。程勋小心翼翼地握住了美静的手，美静突然翻动，惊得程勋立即缩回了手臂。这一幕被前来观察的雨贤看到了眼里，雨贤于是向美静询问他和程勋的关系。美静解释他们只是单纯的朋友关系，然而雨贤却觉得程勋并不这么想，美静只好出卖程勋是个弯男的事实。美静查看导演发过来的邮件，发现自己的邮件和信息被人查看过。雨贤想起自己也遭遇了同样的事情，两人这才意识到自己的账号被黑客盯上了。两人报警后，警察建议他们更换手机并安装防黑客软件。戴晶姐同样不希望美静再次陷入感情漩涡，于是劝告美静和雨贤保持距离，不要私下来往。刚刚和雨贤确定恋爱关系的美静表面上答应了，背地里偷拿友俊的手机和雨贤通电话。雨贤痊愈后便来照顾母亲，发现母亲瞒着自己不吃药，误以为母亲决意放弃治疗，坐等死亡，而感到绝望和痛苦。不想失去母亲的雨贤打算和美国的医生视频会诊，强行救治母亲。主治医生意识到谎言即将被揭穿，便坦白了雨贤母亲假装重病的事实。雨贤感到震惊而又愤怒，更加厌恶要攀高枝的母亲。善解人意的美静突然间听到雨贤和母亲闹不和，于是亲自拜访雨贤母亲，并恳求她赏脸做客家中。雨贤母亲招架不住如此温柔善良的美静，便答应了。饭桌上，雨贤将车会长企图放火烧死自己的事实告诉了母亲，母亲痛哭流涕，为自己的失职向雨贤道歉，并决意和雨贤一起对付车会长。成为恋人的人，美静挽着雨贤散步在他们初恋的双江公园，路人怪异地注视他们，令大难临头的两人感到一头雾水。他俩一扭头，看到汉江大屏幕上播放着他们分手重磅消息，感情再次受阻的美静浑身发抖，不知所措。雨贤不想让美静再次陷入众矢之的，便紧握着她的手，火速离开人群，回到了娱乐公司。原来戴晶从投资方得知，是江寒集团的慧珠一直在幕后搞鬼，企图搞垮美静，但戴晶并不知道慧珠这么做的动机，于是前去拜访慧珠，希望慧珠能高抬贵手，放美静一条生路。慧珠便提出让美静和雨贤分手的条件。戴晶并不知道美静和雨贤二人假戏真做，爱上了对方，便爽快地答应了，宣布二人分手。美静一回到公司，就看到戴晶在安排明天的发布会事宜。戴晶谎称有人拿美静和在敏过往的恋情威胁她终止合同，美静闻之只能无奈接受这个安排。戴晶支走美静后，将慧珠威胁她的事情告诉了雨贤，希望雨贤能够一人承担恋情破裂的全部责任，以免美静的形象再次受损。雨贤明白美静是为了自己才陷入事业低谷，觉得十分对不起，于是决定服从美静的安排，扛起二人分手的所有责任。分手后的雨贤时常独自在天台徘徊沉思，回忆起他和美静度过的那段美好又甜蜜的时光。雨贤再也无法忍受对美静无尽无期的相思之苦，便申请长期参与救助非洲的医疗项目，即将远赴非洲，忘却这段无疾而终的恋情。慧珠巧遇华姐，表示只要雨贤娶了自己，便能继承江寒集团的医疗生物产业，以此来诱惑华姐告知雨贤和自己结婚。
然而华姐十分感激美静帮助自己和雨贤和好的如初，她答应雨贤要同仇敌忾，共同对付万恶的最高集团，自然没有答应慧珠的恳求，还劝解雨贤直面对困难，勇往直前地守护美静。雨贤拒绝接通美静的电话，着急的美静只能求助于美容院的善美社长。善美社长的丈夫提出邀请雨贤和美静到家中做客，给两人一个相处的机会。看到美静出现的雨贤并没有展露出喜悦和笑容，处处透露着伤感和惋惜。晚餐结束后，雨贤送美静回家，一路上雨贤低头不语，美静以为雨贤不再喜欢自己，伤心痛哭。雨贤握住美静的双手，轻声低语诉说着自己日日夜夜对美静的思念，情不自禁地将热泪盈眶的美静涌入怀中，紧紧抱着。此时之后，两人只能隐瞒着所有人秘密恋爱，不能一起去电影院看电影，只能在隐蔽的车内观看露天电影。美静被恐怖片吓得躲进了雨贤的怀中，雨贤调皮地要美静好好欣赏恐怖片。各自回家后，两人通电话约定相伴一生。两人亲密的约会被慧珠派来的狗仔队拍到，慧珠让狗仔队把照片发给戴晶，随后求见了美静。美静思索再三，决定会那个可怕的女人。好在雨贤猜到是慧珠要刁难美静，火速赶来为美静撑腰，美静才得以没有受委屈。及时赶到的雨贤将美静带走，并请求慧珠停止她的自私自利、胆大妄为的行为。然而双目含泪的慧珠坚持要和雨贤结婚，无奈的雨贤转身离开。坐上保姆车的美静一直在思索，为何自己的感情路如此的艰辛坎坷，同时对雨贤的身世感到好奇，以为他父亲就是一个一穷二白的小人物，所以雨贤从不提起他的父亲，而他母亲则想和江寒集团联姻。程勋的电话打断了美静的猜想，美静如约来到了程勋包下的饭店。程勋向美静坦白了他一直以同性恋作为幌子接近美静的事实，表达了对美静的爱慕之意。如此意外的表达令美静惊讶地说不出话来，从此无法正视眼前这个只当作好姐妹的男人。得知美静在和雨贤秘密交往的戴晶十分震怒，他拿着美静和雨贤的合照质疑美静，并强迫美静和雨贤分手。然而遇见真爱的美静坚决不妥协，戴晶只好采取特殊手段，没收美静的通讯设备，派友俊和助理监视美静行踪，强制阻断美静和雨贤的联系，令热恋的两人饱受相思之苦。不管管制的美静一逮住机会就要给雨贤打电话，可惜被戴晶和助理成功阻挠了。美静只好献出绝食的杀手锏，威胁戴晶。戴晶苦劝无用，只有雨贤送来的明太鱼汤能让美静开口吃饭。之后美静又企图暴饮暴食破坏自己的形象，戴晶只好陪着她大吃大喝畅谈人生。好在美静并非不明事理，回到了正轨。慧珠急忙将雨贤在和美静交往的事实告诉了车会长，却不幸撞上了高景恩李会长。高景恩嘲讽慧珠不知羞耻的频繁出入会长办公室，当众羞辱慧珠的母亲是一个不知体面的陪酒女。慧珠显然内心极度愤怒，却不敢出声反驳，只能暗下决心搞垮高景恩的儿子世贤。雨贤因为过度思念美静，致使寝食难安，晕倒在手术台上。哥哥劝说雨贤带美静私奔，独享二人世界。为了见到思念已久的恋人，雨贤只好出此下策。美静也在友俊和程勋的帮助下顺利逃出了宿舍，和雨贤奔赴海边。美静打扮成渔村大妈的模样，和雨贤一起逛海鲜市场，一起去游乐场玩耍。雨贤买了一堆时尚服饰送给美静，美静对雨贤的审美感到十分满意，唯一的遗憾就是潜水服小了一码。美静一边表示衣服十分合身，一边将自己硬塞进衣服里。钢铁直男的雨贤还觉得潜水服买大了一码。两人在海边一番冲浪赛车过后，美静小心翼翼地询问雨贤是否爱上一个一无所有的自己。雨贤坚持地表示只要美静初心不改，他也不会变心。心满意足的美静笑得十分甜蜜。随后微醺的美静拉着雨贤听着音乐节拍跳起舞，分离良久的热恋情侣终于紧紧相拥，感受着彼此的心跳。海边度假酒店仅剩一间客房，两人虽然觉得害羞，但还是住进了一间客房。洗漱完的两人聊起了知心话，相互约定信任对方，包容对方，永不离开对方。美静将母亲赠予自己和女婿的戒指拿出，两人十分顺利地戴上了戒指。感念上苍的眷恋，让他们竟如此般配。感动的雨贤向美静献上了自己的深情一吻，在墙壁上睡着了。突然响起的铃声惊扰了他们的美梦，原来是会长发布了雨贤即将和慧珠订婚而后继承家业的新闻。雨贤的哥哥打电话关心他俩的处境，看到新闻的美静这才知道自己一直被蒙在鼓里，一时间震惊、愤怒、悲伤一起涌上心头，撕裂了美静的心。美静收拾好行李愤然离去，
雨贤拉住美静的手，向她解释自己并非刻意隐瞒，只是不愿意揭露自己的伤疤。可惜被伤心透顶的美静不能接受雨贤的道歉，依然挣脱了雨贤的手离去。孤单无助的美静坐在电话亭里向戴京求助，忙于公务的戴京无暇接听，美静只好拨通程勋的电话。程勋立即下车接走了美静。经历大风波的美静拖着疲累的身躯回到了家中，还差点晕倒在地，令友俊十分担心。坐在床上的美静想起了他和雨贤浪漫的旅行，那些甜蜜的经历都变成了锋利的刀尖，深深地扎伤了美静脆弱而又柔弱的内心。美静看着手上母亲赠予的婚戒，心中悲凉无限。身心疲倦的雨贤倒在沙发上，茶几上支援非洲请帖，让雨贤想起了哥哥鼓励他勇敢直视困难的话语，低头思索如何突出重围。更让雨贤烦心的是，母亲擅自同意了亲子鉴定，将自己和车会长的父子关系大白于天下。友俊发布了一张程勋挽扶着美静的照片，引发了网友的热议讨论。网友纷纷猜测这是一个三角恋的故事，导致关于三人的流言蜚语。戴京召开了紧急会议商量对策。友俊对自己的手滑感到歉疚，慧珠约见雨贤，并将订婚的现场和时间告知雨贤。雨贤劝告慧珠适可而止，不要再扰乱他的人生。慧珠却想利用自己的身世劝说雨贤与他一起享受上流社会的财富和名利，遭到雨贤的白眼和嫌弃。失恋的美静推开了大量的通知，专心致志地在家打扫卫生。戴京满心心疼地看着如此辛苦无助的美静。戴京劝解美静心怀美好地放下和雨贤的感情，并彼此祝福。做不到的美静失声痛哭，戴京心疼地将她揽入怀中安抚。慧珠赞赏狗仔记者及时发布了订婚新闻，并要他深挖美静的黑历史，彻底搞垮美静娱乐公司。然而美静身世清白，作风优良，并无黑历史可扒。慧珠立即暗示助理给记者送钱，让他一定要挖出美静的黑料来。雨贤将自己已经聘好的律师程宇与自己并肩作战的好消息告诉了哥哥。哥哥对深藏不露的雨贤刮目相看，大加赞赏。哥哥依旧没有将美容院即将被收购的坏消息告诉雨贤，他决定独自承担此事。戴京一人在酒吧借酒消愁，他想起了劝说雨贤和美静二人放下这段感情时，二人异曲同工，坚定拒绝的话语。这两人即使是要付出巨大的代价，也不愿离开对方，令戴京感叹二人竟如此般配，再也不反对二人交往，并和他们一起对抗慧珠。友俊看到姐姐因为雨贤的离开和恶劣的讨论新闻变得消极消沉，更想成为姐姐值得终身信赖的依靠，便向姐姐提出留学海外的请求。起初美静无法理解弟弟的想法，直到友俊说出他想要帮助姐姐好好经营娱乐公司的心愿时，美静才答应。雨贤辅助律师程宇收集车会长肆意放火杀害自己的罪证。程宇提醒雨贤，他可能会因为案情的曝光而受到伤害。早已尝遍痛苦滋味的雨贤已经无所畏惧，坚持要将此事公之于众。此外，雨贤也请求养父能够提供更多的有效证据。夜深人静的时候，雨贤仍在紧锣密鼓地筹备着车会长故意纵火害自己的罪证。然而，一个噩梦阻断了筹备进程。房东毫无征兆地请求美容院整体的搬走，并且愿意赔偿一切损失，令员工人心惶惶。雨贤猜测又是车会长在背后搞鬼，于是请求车会长。车会长希望雨贤能够接受自己的道歉和补偿，成为最高集团的继承人。他愿意除掉令雨贤心烦的慧珠，并认可他和美静的关系。面对如此诱人的条件，雨贤差点就动摇了。好在他早就看清了车会长真正的面目，理智拒绝了协议。慧珠打算挖走程勋，搞垮美静娱乐公司，于是他亲自邀请程勋代言江寒集团免税店。可惜他失策了。对美静娱乐公司死心塌地的程勋不仅没有答应，还告诉了戴京。戴京态度强硬地表示，美静娱乐所有艺人都会拒绝与江泰集团的项目，并讽刺慧珠丧失职业道德。慧珠则以收购美静娱乐公司要挟戴京，戴京根本不为所动。为了阻止美静暴饮暴食，戴京清空了家里所有的食物。难忍饥饿的美静发现冰箱里空空如也，质问友俊家里是否进了小偷。友俊猜测姐姐的小心思，美静欣然答应了。友俊希望姐姐能在自己留学前和爸爸和好。美静虽然知道不能一直敌视父亲，但又不愿意这样放下面子和解。美静请求戴京打理友俊出国留学的事务，戴京也为友俊留学学习经营管理雄心壮志感到欣慰，感叹友俊终于成熟了。友俊希望一家人能在他出国之前坐在一起吃顿饭，于是邀请爸爸到家里做客，顺便缓解父亲和姐姐的关系。父亲如约而至，戴京出面招待美静父亲，可是放不下心结的美静不愿面对父亲。
最终不欢而散。友俊埋怨姐姐辜负了自己一番心意，赶走了父亲，担心自己走后无人照顾的姐姐。戴京也劝告美静放下心结，重新接纳父亲。放不下面子的美静十分苦恼，即使她心里早已原谅了父亲。友俊临走之前苦劝姐姐去看望父亲。美静惊奇地发现雨贤正和父亲吃饭聊天，十分疑惑雨贤是如何认识父亲，并且变得如此亲密。美静放弃了拜访父亲，向友俊询问雨贤和父亲的关系。一头雾水的友俊急忙撇清关系，解释自己毫不知情。随即美静转头询问戴京，戴京以为美静仍然和雨贤保持联系，厉声质问美静。美静不愿戴京误会，便不再过问。美静收到婚纱品牌的拍摄邀请，婚纱二字深深刺痛美静的心。她和雨贤的未来摇摇欲坠，将来自己能否为雨贤穿上婚纱，两人能否顺利地步入幸福的婚姻殿堂，都是未解之谜。不过考虑自己的演艺事业，美静还是硬着头皮接下了拍摄邀请。美静穿上美丽的婚纱，化身仙女，而此时的慧珠也在这家店里为结婚挑选婚纱。陷入感情纠葛的两人走在走廊相遇，恶毒的慧珠谎称身上穿的是雨贤为她挑选的婚纱，刺激美静。充耳不闻的美静并不理会慧珠的挑衅，一定看到美静彻底崩溃的样子的慧珠死死地揪住美静的手，挣脱不掉的美静便用力甩开慧珠，两人纷纷撞向了墙壁。恰好赶来的雨贤便看到了这一幕，原来友俊委托雨贤替自己照顾美静，养父也劝雨贤要竭尽一生守护爱人，因此雨贤决定承担起守护爱人的责任，连忙赶来。雨贤十分关心美静是否受伤，可是急促的呼吸却使得他说不出话来，只能目不转睛地注视着美静。心机的慧珠立即假装柔弱，搀扶着雨贤的手，委屈的样子仿佛说美静欺负他。然而一心扑在美静身上的雨贤并没有在意，仍旧望着美静。美静也不知所措地注视着雨贤。三人的站立姿势让匆匆赶来的程勋误以为慧珠联合雨贤一起欺负美静，使得程勋愤怒地一拳打倒了雨贤，拉着美静离开。慧珠连忙扶起雨贤，雨贤无可奈何地请求慧珠不要再惹是生非，便追随美静而去，独留慧珠暗自神伤。程勋将婚纱店的闹剧告诉了戴京，戴京深深地体会了慧珠的阴魂不散，而美静娱乐公司也陷入了被玩弄于股掌之中却无法还击的境地。周记者十分反感慧珠这种玩弄权势的小人，于是开始深挖慧珠和江寒集团的黑料。好在功夫不负有心人，周记者终于找到了慧珠和朴真实的猛料。戴金连忙回训练室宿舍关心美静的身体状况，他希望美静能够狠下心来和雨贤彻底决裂，因为他无权无势，无法抗衡慧珠的风暴攻击。然而深爱着的雨贤的美静仍无法忘记雨贤，也不愿意平白无故被压迫。躺在床上，美静回想起了婚纱店里的雨贤凝视自己的神情，陷入了对雨贤极度思念中，心烦意乱地在房间里走来走去。雨贤也坐在床边，回想起美静那担心受怕不知所措的眼神，埋怨自己没有承担保护爱人的责任，让美静受尽苦楚，彻夜未眠。过度的相思和忧虑使得美静免疫力低下，发起了高烧。戴京只好暂停取消他的行程，并尊敬他的意愿，让他在家中休养。放心不下美静的雨贤鼓起勇气给美静打电话问候，可惜美静去了茶水间，并没有接起电话。之后看到雨贤的未接来电，美静立即打回去，而雨贤又忙于筹备打官司的资料，错过了通话。官司的筹备陷入了瓶颈，愁眉不展的雨贤回忆起了儿时的火灾现场。世贤在仓库玩火，引起了火灾，他害怕地缩在墙角，急呼救命。善良的雨贤鼓励世贤哥哥勇敢地站起来，并拉着世贤逃跑。不料着火的衣柜倒向了他们，使得他们再次被火包围。世贤的妈妈高理事长急忙赶来救走了世贤，却扔下弱小无助的雨贤不管。好在雨贤的养父及时赶到，救走了雨贤。那种特殊的项链也被雨贤拽走了。雨贤知道养父为了救自己错过了妻子的营救时间，导致养父的妻子一事的事情，愧疚落泪。慧珠得知车会长的李助理正代表高理事长资助美静娱乐公司，于是亲自约谈了李助理。慧珠趾高气扬地宣称自己战胜包括高理事长在内的所有人，希望李助理能够弃暗投明，从而停止资助美静娱乐公司。李助理很是诧异和佩服慧珠能有这般豪言壮志，便答应了慧珠。戴京被告知他们的资金来源已被慧珠切断，他为了不让美静娱乐公司倒闭，寻找新的金主，但结果都不是很乐观。因此戴京决定让周记者发布慧珠的重磅黑料，以此换得美静娱乐公司一线生机。然而戴京在停车场遭黑衣人捅伤了腰部，血流不止，晕倒在地。美静急忙赶来医院，当他得知戴京陷入严重的生命危险中，忍不住失声痛哭。虽然经过一番抢救的戴京脱离了生命危险，但仍处于昏迷不醒的状态。美静便日夜不休地陪伴在戴京的
身边。雨贤拿着手捧花来看望戴京，他站在病房观察，窗外听到医生说戴京已经脱离生命危险，逐渐恢复了意识，发出了石头落地一般的感叹。雨贤的身影恰好被病房内的美静发现，眼眨喜悦泪光的美静惊讶地看着雨贤，感叹惊喜和欣慰。放下心来的雨贤坐在走廊上给美静发信息，他解释婚纱店的误会，并鼓励美静振作起来，却不敢表达自己的爱意，只能独自忍受思念的苦楚。收到短信的美静再次被真诚温暖的雨贤打动，解开了堵塞已久的心结，同样陷入了深深的思念之中。死里逃生的戴京刹那间顿悟世事，意识到世间最珍贵的是人的感情，而不是事业和前途。自己阻碍美静和雨贤交往是一个错误的决定。戴京于是关心美静是否依旧爱着雨贤，并支持美静勇敢地追求自己的幸福。大吃一惊的美静直直地看着戴京，心中充满着感激和感动。高理事长约见了雨贤，将慧珠设计陷害美静娱乐公司的事情告诉了雨贤，也转达了车会长的请求。雨贤只希望美静能够不再受到伤害。高理事长为过去自己没有出手营救雨贤的事情向雨贤道歉，并补偿给雨贤母子一整栋大楼。虽然雨贤没有做出任何回应，但他已经慢慢地接受了高理事长的道歉，心里十分感激高理事长为他撑起了庇护美静的工作。不会再有人阻碍雨贤和美静交往了，雨贤终于可以名正言顺地追求保护美静。他立即奔向美静，许诺要一辈子陪伴在美静身边。美静热泪盈眶，再次接受了雨贤的追求，两人终成眷属。雨贤和美静打算向公众公开他们复合的消息，于是一起去商场购物，去咖啡厅喝茶。美静给粉丝签名和粉丝合影，引得众人纷纷拍照，也吸引了一大批记者前往咖啡厅取证，并火速发布两人复合的新闻，再次引起了轰动。事前请名浩律师代为转告雨贤，其实那场火灾是他无意造成的，并非高理事长故意谋害雨贤。震惊的雨贤立即约见高理事长了解事情真相。高理事长坦白，事前是因为要销毁车会长写满世贤及母亲回忆的日记本才引发的火灾，但年幼的世贤无力承担重责，只好由母亲代为承担，而那栋楼也是世贤的谢罪之礼。雨贤这才明白，原来车会长一直是爱着自己的，那场火灾并非蓄意制造，而是无心之举。哥哥世贤对自己也没有记恨之心，至此雨贤忍痛3载之久的伤口真正而又彻底的复合了。他终于放下根植于心的怨念，接受了车会长一家。养父看到复合的雨贤满脸幸福的样子，便知道女儿美静也一定如此幸福，心满意足的笑了。戴京顺利出院，工作室一起庆祝戴京康复，顺便祝贺美静幸福美满。还很虚弱的戴京由美静照顾，两人谈起了程勋和雨贤。美静诉说了雨贤身上有令人心安的一切美好品质，使得戴京更加坚定了支持他俩的信念。戴京于是拜访了车会长，请求他不要让美静夹在雨贤和慧珠之间受苦。车会长也希望戴京能够劝说雨贤进入最高集团。美静听从了戴京的劝告，决定和父亲和解，于是来到了父亲的明泰鱼汤店。美静埋怨父亲不懂得安慰体谅自己，父亲向美静道歉。此时雨贤突然走进了明泰鱼店，吓得美静父亲不知所措。面对二脸蒙圈的美静和雨贤，美静的父亲只好坦白了美静母亲去世那天发生的事情。原来美静父亲是因为营救同样遭遇火灾的雨贤，才错过了营救美静的母亲。得知真相的美静一时无法接受，夺门而去。同样才知道此时的雨贤则冲出去劝说美静接受现实。虽然美静对年幼丧母这件事情一直耿耿于怀，但她明白雨贤只是一个受害者，她不应当为自己丧母的事情负责。再者，戴京告诉美静，雨贤是她母亲带给她的命中注定的天子。冷静下来的美静决定慢慢面对雨贤，接受他们的恋人关系。高理事长一直对自己不闻不问，雨贤母亲心怀内疚，希望能有机会补偿他们。于是高理会长亲自面见华姐。令华姐吃惊的是，还以为最高集团有大事情发生。高理会长向华姐表示对雨贤的歉疚之情，恳求华姐原谅世贤犯下的过错。两人不再针锋相对。车会长亦是慧珠的父亲，将慧珠调离海外，不愿轻易放手的慧珠求见车会长，希望车会长能留下自己。车会长直言不讳地告诉慧珠，雨贤十分嫌弃他，所以他决定为雨贤另谋妻子。惹怒了慧珠，企图以搞垮世贤和雨贤威胁车会长，不料车会长轻视一笑，奉劝慧珠不要以软击石。绝不善罢甘休的慧珠和黄在敏做了一笔交易，慧珠只
使黄在敏揭露他和美静真恋情，而美静和雨贤伪装恋情的事实，黄在敏便时常以借口骚扰美静，搅得美静不得安宁。美静将此事告诉了周记者，周记者经过对黄在敏的几天的监视，发现了他和韩泰集团的关系，怀疑又是慧珠在背后搞鬼。美静决定正视过去，和父亲和解，于是他带了亲手织的围巾前去拜访父亲。两人聊了没多久，父亲便去送餐，美静则亲自为父亲戴上了围巾。父亲十分感动，但还是强忍泪水转身离去。回家后的美静向戴京吐露真心，她一直对母亲为救自己而死十分愧疚，才一直无法面对父亲。此时高理会长约见美静，美静忐忑不安前来赴约。高理事长说明来意，他知道慧珠捏造了美静和雨贤绯闻的黑料，所以他要保护未来儿媳的美静不受慧珠的伤害。但是美静并不在乎雨贤的身份和地位，只是单纯的看上了雨贤的善良，他想要尊敬雨贤的想法，自然也不愿搅和最高集团的是非之中。雨贤和哥哥一起去医院参加研讨会，无意间看到了躺在病床上的车会长，面露担忧。哥哥于是向自己的前辈打听到车会长6个月前就在接受检查和治疗。雨贤这才意识到自己的生父得了十分严重的病。慧珠正准备利用黄在敏采访曝光美静和雨贤恋爱的事情，黄在敏接到著名导演的电话邀请，得知是美静一直力推自己才有幸被推荐。黄在敏十分感激美静的推荐，良心发现的他拒绝了慧珠的交易，导致慧珠的计划全面泡汤。美静明年半年都要在海外拍戏，所以他打算越过恋爱阶段，直接结婚。意外地得到了雨贤的支持，美静又惊又喜，询问雨贤是否想过要和自己结婚。笑容灿烂的雨贤说道，婚后会给美静幸福的家，令美静欣喜的睡不着觉。美静在房内兴奋地又蹦又跳，自言自语，吵醒了戴京。戴京得知美静要和雨贤结婚，大吃一惊，埋怨美静只剩下恋爱头脑。美静将喜讯告诉了雨贤母亲，华姐为儿子愿意结婚感到十分高兴，感谢美静让雨贤萌生了结婚的想法。雨贤将他和美静即将结婚的大喜事告诉养父，养父正在欢喜地张贴美静的海报。养父告诉雨贤，美静母亲希望他能在花丛中结婚，推测美静肯定想在母亲的庭院结婚。体贴的雨贤便决定遵循美静的想法。美静和雨贤一起拍婚纱照，并发送给周记者。美静也手写信向大众宣布自己和雨贤的喜事。甜蜜的二人坐在圣诞树下，一边看着宣布婚讯的新闻，一边装饰圣诞树。美静回忆起儿时和母亲一起装饰圣诞树的美好往事，而儿时缺少美好的雨贤却感到难过。美静于是打算日后为美贤制造多多的浪漫美妙的回忆，修补雨贤儿时的伤痕。医生劝说车会长向家人公布病情，车会长担心最高集团因此乱作一团，并未采取医生的建议。雨贤于是亲自出面，以加入最高集团的条件劝说父亲公开病情，专心治病。车会长大为惊喜和感动，便答应了。高理事长得知车会长患了重病，又急又气，埋怨丈夫隐瞒病情，而后决定全职照顾丈夫。高理事长希望华姐能代替他打理美术馆事务。华姐这才明白，雨贤也是因为车会长重病才进入最高集团的。车会长召开入职会议，宣布雨贤续任理事长一职，并任命雨贤接管旗下医疗集团。雨贤发表经营医疗集团的方案，正熙哥对他疯狂打气。结束了一天忙碌的工作之后，雨贤来到泰明鱼汤店，和美静一起帮丈人经营生意，一家人其乐融融的样子真令人羡慕。美静和雨贤一起写下婚后各自要遵守的婚姻宣誓。雨贤想到他俩的初遇，写下要宽容及常犯错的美静，照顾醉酒美静的约定。美静则想到雨贤的不幸经历，写下要时常为雨贤营造美好的回忆，凡事都和雨贤商量的约定。雨贤为美静准备了求婚仪式，却假意试探美静。美静考虑到雨贤工作繁忙，便不要求雨贤求婚。随后雨贤将美静留在车内，自己则跑到庭院里为美静准备求婚现场。看到如此温馨的求婚现场，以及听到雨贤的真诚求婚，美静感动的热泪盈眶。因为婚房装修还没完成，美静只好移居戴京的大别野。美静坐在沙发上，回想起了雨贤的求婚告白，害羞的捂住了双眼。戴京恰好完成工作回到家中，他告诉美静，海外的拍摄活动要提前至婚礼2周后，让美静感到美好总是短暂的。雨贤劝说车会长放下工作，接受手术治疗，但车会长一直忧虑公司离开自己无法正常运作。铺天盖地的媒体报道也令最高集团人心惶惶，于是决定
命等雨贤举办婚礼之后再进行手术。孝顺懂事的雨贤便同意了。华姐和高理事长约美静商谈婚礼事宜。美静考虑婚礼礼节和亲属，只给华姐准备了礼服，并希望高理事长能够谅解。华姐激动地抚摸着礼服，感叹不已。高理事长则一笑，大方地送出了礼金，恳求美静收下长辈的心意。虽然高理事长表示不会以婆婆身份自居，但还是要请美静多注重着装礼仪，令美静略感压力。举办婚礼的前一天，美静去了父亲的明泰鱼汤店帮忙，并约见了雨贤的哥哥和嫂嫂。雨贤哥哥向美静抱怨，雨贤哥哥在婚后不修边幅，放纵自己，希望美静慎重考虑结婚一事。美静明明感受到两人的甜蜜幸福，十分困惑，为何雨贤嫂嫂会如此抱怨婚姻生活。美静因为出国的日程提前，对雨贤心生愧疚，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机会告诉他。好在戴晶在和雨贤商议美静娱乐的发展时，告诉了雨贤，令雨贤感到十分遗憾和惋惜。雨贤向美静开玩笑推迟婚礼，美静立即难过的说不出话来。雨贤便袒露真心，表示自己会在父亲手术之后前往美国陪伴美静，逗笑了美静。婚礼当天，美静和雨贤的亲朋好友来到了专属于美静母亲的小庭院，大家脸上纷纷洋溢着幸福的笑容。周元作为司仪，正式开启了婚礼。美静挽着雨贤微微地步入婚姻现场，两人恭恭敬敬地向双方父母行礼。周元指引新人宣誓，美静和雨贤相互念着那时写下的承诺和誓言。就在这极其幸福的时刻，车会长突然昏倒在地，吓得美静手中的誓言散落在地。雨贤一边疾唤有为的爸爸，一边急忙抱着父亲走进医院。好在医生及时，车会长凭借着雨贤对他的亲情呼唤恢复了意识。然而未完成的婚礼也无法再次举行，美静只好带着遗憾飞往美国拍戏。1年后，美静结束在美国的工作，悄悄地回到国内，准备重新彩排婚礼，准备给雨贤一个惊喜。美静拜托雨贤去看望母亲，自己便披着婚纱在小庭院等候雨贤。二人在亲朋好友的注视下，终于走进了婚姻的殿堂，正式成为夫妻。